全国唯一的三个半唐代建筑就在我身后的这座寺院里边，这就是正定的开元寺。这座寺院咱们之前也进去过，今天还是随着航拍的镜头看一看这座满是唐风的寺院吧。通过刚才的画面，我们大概了解到现在的开元寺仅存两楼一塔一殿和一个大王八了。哦，应该叫龙生九子之一的碧玺才对，失敬失敬了。开元寺除塔而外尚存一殿一钟楼，而后者却是我们意外的收获。钟楼的上层外檐已非圆形，但是下檐的斗拱和内部的构架赫然是宋初或更古的遗物。楼上的大钟和地板上许多无头造像都是有趣的东西。钟楼三层正方形，上层外部为后世重修，但内部及下层的雄大的斗拱，若说它是唐构，我也不否认。这是梁思成先生在正定古建筑调查纪略中的一段文字。因此开元寺真正的宝应该就是这半座钟楼了，因为当时梁先生还没有发现国内其他的唐代建筑，所以他也不敢确认。直到他先后发现了五台山的南禅寺、佛光寺、瑞城的广仁王庙，才确认这半座钟楼是最后的半座了。这也是我国现在仅存的三个半唐代建筑了。值得一说的是，钟楼里边的铜钟也算是一宝，曾经还难倒了数学家华罗庚。他说这是一道世界建筑史上、世界数学史上至今未被后人算清揭示出来的数学几何力学题。须弥塔在外观上形似西安的大小雁塔，即使是对古建筑稍有了解的朋友，肯定也一眼就能认出这是座唐风的建筑了。之所以说是唐风而不是唐建，是因为始建于唐的须弥塔早就已经淹没在漫漫的历史长河里了。经梁思成先生研究后留下了这样一句话，就形制来讲是正定四塔中最古者，而实际的年纪则明嘉靖41年修，怕是四塔中之最智者，所以这座塔只能说是明代仿修的了。在瓷器鉴赏中有句话怎么说的来着，叫寄托款，对吧？这座须弥塔就算塔中的寄托款了吧。至于寺中的三门楼和大碧玺，还有碧玺背上驮着的安重荣德政碑，咱们就不展开聊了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往前翻翻，在往期的视频里有详细的介绍。到这儿正定四塔中咱们也就只剩下最后一座天宁寺的凌霄塔了，下一期咱们就去看看这座正定古城里曾经最高的建筑吧。